我说因为封校嘛太闷了，我就和舍友说我透一下气，然后我就往那个桥旁边一趴嘛，手机放在胸前兜里就直接掉进湖里去了。当时我就哭了，我就去后勤部找那些后勤部的老师，然后他们就拿网子去帮我捞，捞着捞着旁边站了一个老师，他就说我帮你拿个磁铁捞，捞着捞着校长过来了，就问你们在捞鱼吗，然后我们说不是在捞手机，校长就笑了嘛，然后就开始打电话叫了院长呀，后来越叫越多越叫越多，然后就来了20多个老师，我们辅导员呀，我们艺术学院的院长呀，全都来了，后来都认识我了，都安慰我，我自己也哭不出来了。之后有一个院长他就下去帮我捞了一瓶蝌蚪上来安慰我，后来就是调了一个船过来下去帮我捞，没有捞上来。之后有一个大爷说他尽最后的努力穿了胶衣人下水，然后最后没有捞上来，然后学校上来就说明天把水抽干给你捞，然后他们就一直坚持着就要帮我捞手机，然后我就觉得不要因为这个抽水了，我自己也买了新手机了，我就觉得非常感谢我的学校，非常负责任，像家一样，非常感动。